大家好，今天让我们来想一想，如果太阳消失了之后，地球会变成怎样？太阳消失其实并不是什么虚无缥缈的事。当与宇宙中自由漂浮的行星接近地球时，地球是很有可能被那天体的重力给扯出太阳系以外。2017年，专家明确表示，银河里有存在着1000亿个自由漂浮的行星。由于远古的时候失去了其恒星，这些行星只能在浩瀚无边的宇宙中孤身地漂浮着。今天就让我们来聊聊，当失去了太阳之后，人类和地球到底会发生什么变化。那么，如果太阳一转眼就消失，人类在毫无预警之下失去了阳光，将会变成怎样呢？情况将会瞬间发生变化，地球会朝向混沌深处飞去，纵使月球会紧随着一起，但相信再也无法于天空中看见月亮，因为没有了太阳的光线可以让其反射。相对的，由于没有了太阳光的对比，其他星星会闪耀着前所未有的光芒，而且地球会被无尽的黑暗所吞噬。与万里无云的满月夜相比，原野将会暗了300倍。然后，世界各地毫无疑问都会出现混乱。原本热带气候的国家无法适应低温，居民将因无法忍受气温急降而大举出走，寻求可以抵御严冬的地方。最初，发电厂会正常运作，电灯和暖气均可照常利用。按预测，前3天的平均气温将会降至0度以下。短期内，大气层和海洋维持的热度，而不会发生气温急剧下降。太阳消失一周后，有人预测地球的平均气温会降至约-17度至-20度，亦有人预测约-3度左右。气温下降加上无法进行光合作用，2-3个星期内，地球上的植物将近乎死绝。大树则因储备了丰富的养分，而能够相对的支撑较长的时间。届时，大气层虽然无法制造新鲜的氧气，但因各种理由残留下来的氧气将足够维持一段时间。因此，首先植物灭绝后，各种消耗氧气的生物，包括人类及动物，亦会灭亡。然而，由于大气中含带大量的氧气，即使与现实同样的速度消耗氧气，别说数百年，即使1000年亦能支撑下去。太阳消失一年后，有人尝试计算出地球的平均气温将下降至-70度，也有人得出了-40度的结果。所以，由发达国家建造的诺亚方舟等拯救人类的庇护设施，初期数个月内的状况将会较为不错。当然，在此的大前提是没有受到恐慌和各种大混乱干扰，以及发展中国家的人的大量涌入。而且，发达国家的政府大部分的功能不能正常运作，指挥系统犹如受到雪崩打击般崩溃。这个情况大概无论是谁也不能控制。人类要应对如此急剧变化的情况是完全不可能的。考虑到逐渐变冷的气候，发电厂无法维持正常运作也是早晚的事。因此，若然在可宜居的情况下，拥有地热的地区将成为宜居首选。例如，在冰岛，目前已有80%的住宅利用地热能取暖。
地热能带来的好处在于其用之不竭，不受周围的环境、四季和日出日落的影响。所以大批的人将会为寻求地热而纷纷出走，结果会导致无政府状态，并引发混乱、大屠杀及饥荒。太阳消失2到3年后，地球的平均气温会达到-100°C，海洋会被至少10米厚的冰层所覆盖。届时，若没有穿像太空服般厚的防寒衣外出的话，数分钟便会死亡。呼吸一下已经能够让肺部结冰。总而言之，最初的12到16个月之内，如果无法在能取暖的地方安顿下来的话，是绝对无法生存下来的。但是地球的气温在一下子大幅度下降后，速度会逐渐减慢。纵使减慢，10年内气温不但会达到-125°C，大气由于过于寒冷，空气的成分凝结并在地面上堆积起来，刚开始是液体状，之后则会呈雪般的固体状堆积。大气会逐渐变得稀薄，因此如果没有像太空衣那般能够调整气压的衣服，根本完全不能外出。人类首先必须准备氧气制造仪器，若不可行，则需融化堆积于地面上已固体化了的空气。另外，也必须想办法事先预备类似发电机的机器。为了能让植物进行光合作用，亦必须准备人工光线进行照射。海洋被厚厚实实的冰层阻挡了外界的影响，不需光和氧气也能生存的深海里微小的生物，托地热的福，相信能够持续的存活下去。这类生物能把热能作为生存必须的能源。太阳消失后200年，地球的冰层会深至地底数公里。可是由于地球的核心依然发热，厚重的冰层下会仍存在着微生物以及并未结冰的液态水，往后数十亿年相信将会维持此状态。正在加利福尼亚工学院研究地球科学的大卫·史蒂文森教授认为，太阳消失数百年后，气温会稳定于-160°C。正因如此，地球核心的热力和地上所散发的热力会日渐趋于相等。实际上，地球就犹如变成一艘只载有微生物以及海底里生存的较为大型的生物的太空船。然而，人类是否能于太阳消失后最初的100年内存活下来，仍然是未知之数。若太阳真的突然消失，要在极度低温的环境下建造一个完全供人类生存上不可或缺的自给自足的巨大庇护设施是极度困难。但如果能在太阳消失5年前做出准确预测，人类存活下来的几率则会大大提高。即使人类灭绝后，纵然可能性十分之低，在宇宙徘徊数十亿年后遇上一个与太阳类似的恒星，地球还是有机会会再次环绕着那颗恒星公转。于是海水融化，残余的微生物将展开新的一轮生存竞赛，并开始进化，有可能会再次进化至拥有智慧的生命体的阶段。今天就讲到这里了。想到太阳消失，实在是让人感到毛骨悚然。从今天开始，就让我们好好珍惜太阳吧。当然，我在这方面也是不会输给听众们的。谢谢收看本期视频，别忘记点赞哦。再见。